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我的频道的内容呢是说我与我的面包车一起去流浪的故事。但是呢，今天没有流浪，今天我们来开箱，这个超好吃的炸鸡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将用另一种方式来开箱这个炸鸡，我们用声音来告诉大家，我们将采用不专业的 ASMR 来开箱这个炸鸡。如果你还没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以及打开小铃铛哦。为什么说不专业呢？因为我们用的是相机里面内置的那个麦克风来收音罢了，希望大家不要介意啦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吧。